11月2日下午，在沙坪坝区大学城西街商业街附近，一男一女拉起横幅，上面印着5个大字：“明儿，嫁给我。”之后，一男子单膝跪地，手捧花圈，向女孩求婚。花圈上的挽联写道：“我爱你，嫁给我。”此举遭到女孩拒绝。Watch as I sigh. Can you see what they see?